继续来看到警政方面的消息，中埔乡警方发现一台面路，车顶的时阵无向头前行，就安尼停伫个路上。向前一看，竟然发现这只车引擎发崩，车窗关掉咧。而驾驶座上的男子竟然是困去，经过真侪间个拍窗啊，才叫醒。但是伊煞无愿意开窗，嘛无愿意落车，一直到警方提醒出来，命令伊才配合。中埔乡警方发现一台E五五狂行的百万面路，车顶的时无向头前行，就安尼停伫个道路上，和后边的车辆纷纷驶路相撇。向前一看，竟然发现这台车引擎发崩，车窗关掉咧。而驾驶座顶款的少年男子处于困去的状态，经过多处个拍窗啊叫醒，但是伊煞无愿意开窗，嘛无愿意落车，一直到警方背情核令才配合，一开门就传出真重的酒气，而少年男主表示，甲女朋友冤家了后，心情无好，就开车为高雄前往婚礼，找女朋友的父亲饮酒诉苦。但是回程的时阵，因为不胜酒力，在停等红灯的时阵困去啊，并且苦求警方放过伊一届。下车查看，发现该驾驶沉睡昏睡当中跟他敲椅那个车窗玻璃没有反应随即请支援警力到场协助之前警力到场之后，该拍打该车那个车窗之后，驾驶有苏醒，但拒绝开窗，有驾驶车辆的情形欲冲撞我们警车，随即我们拔枪喝令该驾驶下车下车之后闻到该驾驶身上散发浓厚的酒味以那个酒测检测器跟他检测显示有酒精的反应随即以酒测器跟他酒测酒测值高达 0.74 我们随即跟他逮捕经过酒测值高达 0.74 超过标准值精神了后又愿意照公共危险罪嫌将伊移送法办好加在无造成更加大的意外。最新新闻就来成中埔乡采访报道。